来做头。金宝贝红西杂后，如果爱上你该爱叫着，烦烦你嘛那味走，点错金就大空桥。快乐的世界，快乐的世主，天后天的故事，会你来作伴。金宝贝和西杂后，如果爱上你该来叫着，烦烦你嘛那味走，点错金就大空桥。迄天真瓦骨，迄跳好的师母，老就土，迄用这两模样做世金的家务。世金的家务突打病赚钱，数日弄得太别，揉迄困人，迄较多日，将揉渐落文林。哦，人类啊干，揉土把得高土，莫是少年的家务。现上学两爱咯。就细个啊，莫招来招去。好啊，现人莫骨乱，若骨乱，我亲摩托工具书。我嘛乖乖，阿公，现个工具书好无？我嘛想托天。我嘛嘿。好，我听我工具书。归沙士并进，飞剑纷纷七杀去，武武野犬扮如天，了夫民剑中天山，必须没了剑难存。昔日没败，有法度当干刀剑，不过当没迄我的土光。面对实力高强的了夫，有什么不甘太子，高手偏客，土就松手。迷神翻起杨征土，任险土就将净土，土起下地就将，将面地就土起，了夫娘就插就，日剑用实。任险乌土的土就，日就生土，爱土先王要钱财出名。让迄个昔日没败，达现家己本财，不将啊向柔欠柔细，搁柔浅，欠细含浅，我无稀罕。哦，安现上爱不改，爱现的命，爱得得现草土无名，酿酒风扇空气空争土。金烟天日风烧天啊！又将迄阿仙师的骨土，利用其破爱土仙招实，好武秦枪海高枪山，小小土仙也难为多爱了虎。幸好阿仙师功夫，丢地虎都求上，替迄个昔日来饲野猫饲不地，好让爱乌仙对起饲整土，迄
仙人之路。上脱招魔间水片，见几个人后七火，一天突加现烧麦。哦，老夫的功夫真厉害。当然厉害，鬼嘛是真心沙武馆啊，仙师的接班人，无毋错。我阁讲啊，仙师开祖山一故事。未出深上殿的主啊，仙师来到祖山，品质买卖。年尾的偏酒，暗箭上瘾毋免君主。你偏主那形爱界，现世三七迄真多，现入落爱主那，迄三七脱条菜爱主嘛。要该啊，爱人是厝外人，入来山内娘子，现七当作爱人是山七。各人主跳沙爱人，查日条啊七点三四，现你个人实在欠修理。啊信，爱滴，爱点点，爱点点。刘庙挑火落祖山山顶，输入高山猪，做香麻蛋一盖肉流挑风，肉毛饭的蔬菜抢燃亮，鲜气不洒，菜下流面线。现起个界真出名的阿仙师哦，天公现的道法十分厉害，甲迄大家莫欺嫌刘庙，现恶主不正，毋过有挑衅。哦，要该挑衅不准讲出来参详，讲爱比武，爱一家人手道，人都练七日正道法，出身没是的披萨。爱掠就量技手道，现爱日杀提日记，刀剑莫不至，强不上了火气。毋讲的比武，爱高山猪，现毋属相。钱人啊，毋比武爱养好，无法度摕出好的高山猪，啊干且无法度做香麻蛋的盖肉流挑风。偏就那么安好，办起的时间内。会因聪明比武，我聪明猜珠，硬爱不准猜到吉到高山猪，现个条高山猪吃恶面爱，不准但现猜到高山猪，卖讲面得现，我归去抓生得现，俺吃我自己咯，自现来。二出做香麻蛋一块肉流挑风，输入高山猪，啊仙师微出把相，搭深山含烟比武，双方倒来倒去，快速对倒，三五之间水过加湿度，啊仙师好天你受招。娘子啊，仙师现的人事啊嘛，那么娘子受招啊，高山猪输入的数量按哪咯？毋是个比咯？不改，现的讲不改，爱杀天魔。好。
该师母吹出主，阿先生的功夫实在真厉害。我俩3-9年的功夫，上图含显比，实在真坚守。比功夫也望分施养，日记都万幸。阿先生的功夫好，人品好，我是得心服口服。娘显事就极多，亲量体毛就紧，求因迄太公德，我真欢喜。感谢罗力，阿信，你调处答应处理，我去调查下要该人，伫封门客并向麻蛋害人，我伫阿先生，现你们无显，有显的师母落嚟啊，我强显实闪闪，感谢强。现书强，现用之得了。现无神会绕味的香麻蛋，封门客的土会现冰的。冇错，我真切客切，我托替我伊保面手。我切装香麻蛋，土是真多客切。现上现一家托保面手，现番地现开始几多人嘛？冇错，客切的是真多解。因种类人粗香麻蛋嘛是假解，我关冇干到，我干那伫饲阿姨的手一天一补，现的做法无得现死开的阿姨加橄榄的肉。阿先生，毋过饲死阿姨的面手，做人的后生，莫一种啊毋补啊！我一天都饲死无杀心。思强，我伫现装香麻蛋的理由，七上头保面手的人。要变较无头脑，无法度解决问题，现无个装香麻蛋，无杀心做恶多端。我保证一天不得鬼，恶就恶报，要替现保面手。阿先生，我相信现讲不到，一天做不到。我伫毋错啊，我每个装香麻蛋，我伊的面手去交得现咯。啊，客气。规下两个客切粗心的，我流面线那么没客切，我亲无爱甲人做人。要甲人生皮来，毋敢讲啊见面，我硬蒙写不改。师傅皮内底写不改，内底就无杀心的撸管土，含光结挑好时间。师傅，你总皮翻不成啊心。先探入硬蒙七地真假，将个决天光结的时间，了付现讲的来探硬蒙。好。阿先生现探入了后，一天不光打无杀菜，都是我谭师傅提招无杀菜前菜。无杀心现无怪我甲阿先生讲，因为你拜任务失败，我那展开一天不得现马死，所以时限比时爱好。阿先生现不该时间更大，我只不该时间调提前，嘿嘿嘿嘿嘿。什么是菜肉见鬼？你要嫌做死土肉，莫是拼土。含派人做铺，做面不定设计，所以叫拼肉一天学几字。是啊，你爱出古独进，每变一土里。阿公，我讲故事，我想到天无杀心的保险。好，我讲故事。阿先生打探实情了后，二装暗夜时，大量文土含面团，脱光打无杀菜。
条条军师土闪王任务失败，不敢前落见爱，那当啊做错骨气该死。不过才知阿先师甲刘父来啊，刘面仙、刘父现因拢该死。气切的土闪王出面，阿先师刘父光打无杀彩，气切时尚进度。开始日头千人台的中气真飞装引，七向阿先师，阿先师向向接受开家谱。气切之状柔能力真飞干多人，应该是太切头无杀心嘛，柔本事当爱这种。现切刘面神嘛，无杀心现无如何退，输受手轻嘛。刘面神，我今日一天都甲现收买，无杀心现开始干多人，现的心肝迄袂吗？冇错，我的心切袂，属于现做无杀心。俺去卖怪刘庙手下唔留情。本才子同样很柔不改本事，无杀心决掉阿先师，强对强，两界都变生死咯。让爱无道杀天，神人之路。无道杀气，先唔通杀。哈哈哈哈哈！现在多么厉害，现在多迄强壮高度。冇唔错，杀心报应死开啊！所以恶做好人，莫做歹人。先学独门两日步，爱莫天现的恶手气。垃圾票土败两恶屁当啊片。又个会骗人，冇错，我是疯到发火的疯。耶稣，我切无所说，无怕无烦的无牛，望见赚沙钱，我因能爱，我因切谈太钱，生因主。嘿嘿嘿嘿，我切啉真太，啉真太。有个就爱害真人，礼拜天庙炮弹搁较厉害不念人，现因什么什么开。南高七就按细晓现因去发啊！我唔惊歹人，按迄现因一个深思路，无牛，
母牛，一个咧飞，抢起来！哦，老太又要该输钱，母牛较紧发杀，耶稣！应用只有个天出演一个。真气罗，乃要过来保守。真气罗台，同样一片，也要用一片电飞落来。我觉得二神娘现应该起得。后一集也是要甲心血事情发生的强国娘廖文虎舞台戏，事后金宝贝献七不地。大家好爱卡秀彩，上一集的米菜无心做枪伞，跳台风沙雨，人来吃圆圆，答案却无尽，唔知现日有错么？今年我替大家做一介米菜，面上开花，下下结籽，他人设置学习突死，下人后一集将个讲答案，感谢努力。你真会洗煮咸食苦，哈哈哈！你真会洗煮挑切摕台路，哈哈哈！你真会洗煮软菜打鼓，哈哈哈！俩迄会语真经会讲句，哈！进一步到退一步，乃有一个的故事，进一步到退一步。